您正在收看的是凤凰卫视。美国的房地产市场是一个非常成熟的市场，所有的轨迹都是有迹可循的，而每一个城市也都有它不一样的销售特色。那么在这个年初的时候啊，我们就请来了圣盖博地区不同区域的 agent， 从他们各自城市过去的销售当中，我们可以展望一下在今年全年又会是一种怎样的前景呢？大家好，我是 Connie， 今天给大家介绍一下洛杉矶市中心。那一提起洛杉矶市中心呢，大家就觉得这个房子旧啊，环境差呀，安全方面有一些担心啊。可是呢，现在洛杉矶的市中心不是十几年前的洛杉矶市中心，现在有一个很大的改变。全球500强的企业绿地集团耗资10亿打造了一个32万平的这个城市绿洲，其中包括了呢3栋酒店式的公寓，1栋 Hotel Indigo， 它的这个现在1期呢已经全部销售一空，2期现在正在火热的销售当中。那它呢，这个它的特点呢，它是在洛杉矶的市中心，离 Staples Center、Convention Center 还有那个 Nokia Theater， 现在叫 Microsoft Theater。只有600米的距离，还有离我们华人比较关心的像 USC 大学南加州学院也只有3个 mile。如果小孩有在那边读书的父母呢，可以考虑给孩子在那边置一个业，也是一个投资。然后另外呢，它这个整个这个建筑呢是一个酒店式的，虽然在市中心，但是相当于市中心的绿洲，它有几乎每一个房子都有270度的景观，不管是从你的客厅、厨房、甚至卧房看出去，都有一个城市的景观。它有不单有奥林匹克式的度假中心，而且它也有一个桑拿房，它有小朋友的玩耍区，它有遛狗区，还有一个高尔夫球的练习的地方。所以这个是我们一般的人不能想象的一个洛杉矶市中心会有这么多的一些设施。所以说呢，这个也是我们公司向大家极力推荐的，百闻不如一见。如果大家有兴趣的话，我们可以带你去亲临现场去看一下。当然是一个非常好的一个发展，因为洛杉矶市政府也在极力打造城市中心的开发啊，不单是绿地，还有其他很多的大的项目都进驻。而且大家也知道，2028年的奥林匹克也会在不远的地方，在 Inglewood 有一个很大的 stadium 的建设。所以尤其是现在这些年轻人Millennium 80以后或者Generation Z 他们都是非常喜欢这种类型的酒店式的公寓，进去就享受，然后什么都不用操心的这种形式。那2018年圣马力诺整体的这个销售量是6亿4500万，那它为什么？因为它平均的单价在950块左右。那我们整体一整年的2018的销售的话，我们在115套独立屋左右，平均每个月呢，圣马力诺有6到10套的就是成交量。那相对于2018年，因为是个经济的一个回档嘛，那圣马力诺被影响的幅度非常的小，大概在1%到2%左右，就是房价有下跌1%到2%。那明年我预估房价应该会再跌1%到2%在圣马力诺这个城市。那它比较不一样的就是它因为有南加州最好的学区，所以呢房价相对来讲比其他城市稳定很多。那我主要是在 Arcadia 这边负责这一方面的房产销售。那我们今天 Arcadia 的有一些数据跟大家分享一下。就是 Arcadia 这一年以来呢，总共卖掉了551套房子，然后现在在市场上还有251套，所以房源还是比较充裕的，跟年初来说。那它这个有一个很大的变化，就是低价位的房子现在越来越多了，然后大家这个增长也是很大的，有一个20%多的，从一年的这种展望来看，也就20%多的涨幅，就是在
70万左右，70-80万左右的房子。那同样的高价位的房子，它的销售速度也在增加，就是因为房源的话，现在也是比较好卖一些。对，我的看法是，我觉得就是 Arcadia 它可能也在走向一个年轻化的过程，就是这种，就是它会有更多的 condo 或者那种 mixed use 的项目在盖，那这种房子也是就是老百姓所需要的，所以我觉得在这方面的话，应该是一个利好的方面，就是大家的想要买房子的这种需求还是有的。在2018年的时候呢，整个 El Monte 市销售是273栋，就是说被交易的这个房屋。那现在在市场上还active 的呢有80多户，看一下去年的这个销售记录，也就是说平均一个月的话 ，El Monte 有超过20栋房子被买或者被卖啊，被买卖掉。El Monte 与周边几个城市相比的话，它算是在过去一年交易比较活跃的一个城市啊。那这跟很多华人以往的这个印象和概念是不太一样的。El Monte 现在的房子是在涨价的这么一个状态哈。过去一年的话 ，El Monte 整体的从它的交易数字去看，上涨了4.26%。呀，这是一个涨价的区域。那它的原因呢，当然也是离不开华人对这个本地房地产市场的贡献了。因为 El Monte 的话，它的北面是 Arcadia 好学区，西面是 Rosemi 和 Temple City 啊，也都是非常好的学区和华人经常这个买进来住的这么个区域。所以说它带动了 El Monte 外围的这个房价首先进行上涨，因为在一个房子它在交易的过程中会评估周围这些房子在最近的交易，然后评估这个待售房屋的价格嘛，所以它周边涨的话，一点一点就会带动整个区的上涨。而且 El Monte 现在的话，很多开发商投入了大量的资金在建设新的高密度的这个 condo， 在华人非常熟悉的 Garvey 大街上啊，在 Delta 还有 Rosemi 中间那有一段啊非常好的地段，出现了楼盘，而且是在建成之前就已经销售一空。那在 El Monte， 大家买车很熟悉的那个Longo Toyota 那边那个 Park Road， 一直往北走，还不到 North El Monte， 也不到 Arcadia 的那个街上，有一片空地也被盖成了那个临街的高密度的这个 condo。那现在的话呢，我感觉 El Monte 是非常好的大家投资进来的一个机会，因为它现在的这个市场评估的中位价是52万多一点一套房子。那比周边地区的价格还是要低，所以它上涨的空间是非常大的。如果暂时对学区没有要求的这个买家的话，真的可以考虑到这里，因为这里的话生活也很方便，紧挨着华人区。我们的健康保险呀，虽然大家都知道有 HMO 和 PPO 的区别，但其实啊，除此之外还有个人健保和团体健保也是非常不一样的。针对于65岁以下的民众，到底要怎么样来选健保计划？因为 PPO 真的是越来越贵。其实呢，市场还有 HMO 计划。那另外呢，除了最传统的 HMO 之外，还有一家叫 Kaiser 的健康保险。到底怎么样来选择这样子的健保计划？看起来非常非常的多。那怎么样选择一个又适合我的，我又觉得可以负担得起，并没有让我觉得每个月花费这么吃力的这样的一个计划？那如果是对于新移民来讲，我是建议您直接去来买 Kaiser 的保险。为什么呢？因为 Kaiser 是作为这种一站式的服务，也就是说很像在我们在中国大陆或者说在台湾看病，去到一个医院里面，你挂号看医生验血验尿，包括到最后的这个拿药，都是在一个大楼里面就完成了。你不需要像到来美国很久的人，可能很熟悉这一边了，要去到这个医生诊所，去到下一个实验室啦，再去到自己另外一个药房，要约很多的 appointment， 那这个是非常的麻烦。那就是对于新移民，如果您不太了解美国的医疗是什么样子的一个体系，不确定要在美国怎么样看医生的情况下，我不建议您使用 PPO 计划。因为 PPO 计划说起来好听，可以到处看医生，可是对于个人健康保险，目前市场上或者说目前您所看到的医生里面，最多最多只有60%的医生是和 PPO 计划有合约。如果您去到了没有合约的医生那一边，所有的医疗费用您要全额自费，而且不会累积到您的健保福利里面。所以说呢，是针对于新移民，如果您对美国的医疗体系不是很了解，
我不知道来美国该看谁的话，我建议您可以来先试用一两年的 Kaiser 来体验一下。那当然 Kaiser 里面也有很多讲中文的医生。那如果您现在在美国已经生活了很久了，我已经知道美国这一边怎么样来做，我和我的家庭医生已经有了20年、30年的关系了，我所有的资料他都知道，我一进去他就知道我是谁的情况下，那当然您只看这个家庭医生，您就可以去试着转换到 HMO 计划里面。那同样您还是看这样子的家庭医生，那只是说如果您有今后有需要看到专科医生的时候，需要这样家庭医生来进行转诊，那即使我现在已经知道我是皮肤病，或者是说我现在我知道我可能肠胃不好需要看肠胃科的医生，但是如果您要是加入到 HMO 计划里面，您就是还是要通过您的家庭医生进行转诊。那对于现在身体上可能是一直在长期用药，或者是说在看不同的专科医生，或者是说在做一些治疗的，正在 continue 做一些治疗的这一些民众呢，我建议您就是保持现有计划，不要再变了。因为如果您变了之后呢，可能所有的 referral 要重新来一遍，那包括可能用药啦，那包括医生的合约啦，都会有很多的问题。那所以说每个人的情况不一样。那当然了，如果您在接下来的一年有打算要做一些小手术啊，或者有要小朋友的要小孩的打算啦，那或者是说我可能要做一个更全面的体检了，我可能知道身体上可能有一些不舒服，想查一下到底有没有什么毛病，那当然了同计划就不是您的一个很好的选择。那对于每个人的情况不一样，那欢迎您把您的问题让我们知道，让我们来协助您分析一下明年再用一个什么样的健保计划。如果是说我现在有不同的医生要看，然后呢他们可能没有在同样的一个医疗网里面，那这种情况下我不建议您去转这个 HMO 计划。因为这个 HMO 计划呢其实就是相当于要把您放到了一个医疗网里面，那您只能看这一个医疗网里的家庭医生或者是专科医生。那当然您每个月可以去自由的去转换您的家庭医生或者是说您的医疗网，但是如果您的家庭医生和您的专科医生没有在同一个医疗网里的情况下，就会非常的麻烦，因为他想转也转不过去。所以说如果您有很多个医生同时要看的情况下，最好先找专业的保险经纪看一下这些医生到底是谁，让我们来帮您分析一下，看看可以不可以转到 HMO 计划，转到 HMO 计划会不会影响到您接下来一年的就诊。在2019年开始，在南加州这里啊，又有很多新的法规在上路了。而这其中又有哪些会影响到我们的民生生活呢？那另外还有三个呢，通过的一个法案呢，就是说，其中一个呢有关这个夏令时，那现在就它在变成说，以后呢，加州的话要永久性的就实施这个夏令时，不要像现在这边改来改去，什么又夏令又冬令啊，换时间了，调一个钟头，调前调后啊什么的，以后呢就变成说，就定好了一个时间，叫 Pacific Standard Time， OK 就这样了。当然它有个前提呢，就是说联邦得要也。联邦那边也的要做，要实施这个，以后都是只有一个时间的，这样的话呢，加州这个才有效。那如果将来联邦那边没有这样通过的话呢，那加州还得要换来换去这样子，哎，好吧，这是一个法令。那另外一个呢，就有关所谓的稍微算是动物保护这方面的东西了啊、哦，它是有一个规定的，就是说你从2020年的时候开始呢，就是说如果你养了这个牛。牛的话呢，就是说它也规定你这个牛必须得要给它有40几尺，就平方尺那么大，给它就是它可以转身的这样子啊。那如果是下那个鸡的话，下蛋的那种鸡的话、还有鸭什么这些家禽的话呢，最起码要一个平方尺那么大给它，那让它就可以在里面稍微活动一下，转转身的怎么这样。还有猪的话呢，他也说，但是那个猪的话，在2022年的时候，猪的规定好像要到20几个平方尺，给一条猪这样子。所以的话，这个就是有关动物，所谓人道方面的动物保护的这方面的一个法律。对对，就把农舍弄大一点啦，或者说，如果你的本身的农舍够大了，那你可能就得少放一点，所以在某种程度上会增加了一些成本的，对他们来说。但是增加成本，它可能就卖得贵一点，所以羊毛出在羊身上嘛。对对，这一个呢，就是说，新的法律呢，就是说要硬性的规定，
像现在那个去紧急的救护人员哈，那现在其实很多紧急的救护人员都是私营的，什么 medical response 啊什么之类的这些嘛啊，那就规定他们呢，就是说他们就算他在吃饭或者他在休息的时间，他必须要 on call， 就这意思。就算你在吃饭，就算你要工作的话，那如果有事情发生的话，你也得要去做。OK， 当然你要去做的时候呢，他说那就按照你花了多少时间，那就按照你的时间来。比如你30块钱一个钟头 ，OK， 你去做了一个钟头了 ，OK， 那他就再给你30块钱，是这个意思，好吧？而不是呢，那按照原来的法律的话呢，就是说，不能硬性要求他们那个来 on call 的。其实那个规定的法律的话，就是说，如果你让他 on call 的话，是违反了劳工法的意思。说，比如说，因为劳工法的规定，他们最起码的任何的一个员工的话呢，他吃饭的时间最起码你要给他半个钟头的吃饭时间，然后呢，你上午和下午都要提供一个10分钟的休息时间。如果他在吃饭的期间他受到影响了，让他们接个电话或者怎么照顾一下客人的话，或者休息的时候同样的你让他去做的这个动作的话呢，就算是违反了这个劳工法了，就要罚一个钟头。吃饭的时间你让他接了个电话，他就罚一个钟头的时间，他可能这个电话说了2分钟啊，但是要罚一个钟头的钱。休息的时候也是啊，你这时间让他来一个客人打了个招呼的话，就要给他一个钟头的钱了。那这样的话呢，就变成就要老板那一块就要多花很多的钱嘛。而且他还可以不愿意，他还可以不做。OK， 那就算你给我一个钟头钱，我都不干，我在吃饭呢，别管我，或者我有什么事情，我就不去做。那你像这个的话，因为你这个救死扶伤的这个东西，你不能那边的有心脏病在发作了，对不对？那或者你说我在吃饭，我不去，那你没招啊，你人的时候那怎么办？所以这种情况下，唯有呢，就是说那些公司啊，老板就做开这些救护公司的话，就多雇人了。啊，真的可能要多雇20%到25%，就为了要 cover 这个东西。他们在吃饭的时候，你保证还有别的人可以去。那现在的话就不需要多雇人了，因为他可以去嘛。他去的时候，反正你就多付他钱就是了。哎，所以的话呢，这个法律是蛮不错的，就有点，类似像现在你比如说那个救火员啊，或者一些911啊、紧急的电话那些人，他们也是法律规定，他们是可以 on call 的。啊，你不能说因为你现在做了，然后又多拿钱了什么的。对，因为之前有一个判例哈，就是说有一个那个保安公司 security company， 那他呢，他也是他底下有很多个保安员，就在那些 mall 里面都去到处巡逻嘛，这样子嘛，保安。那他们都要有吃饭的休息的时间嘛。那在他们在做这个吃饭休息的时候呢，这个公司呢就要求他们，你必须还带着对讲机，你知道他们讲，然后随时呢可以联系到你，万一有什么事情。那当然很多时候是没有事的了啊，但是呢，因为他们一直在 on call， 那他们就感觉到好像他还在干活一样，实际上没有干。那因为这个事呢，就是说这些保安公司啊的员工就起了一个集体诉讼，就都过来告了这个保安公司。结果这个保安公司就打官司，到最后打到这个加州的最高法院，啊，法院系统里面加最高法院就是最高的了，那也不能再上诉了。的话呢，结果最高法院呢就是说判这一个这些员工赢哦，或者说判这个老板这边输，说呢，他在吃饭休息时间，你要求他 on call 的话，就违反了这个劳工法，你必须得要补他一个钟头，等于每个人就补了2个钟头。但是一算，因为集体他们那几百号人的话，那就是很多钱了，这一个判下来。所以的话呢，那如果套到现在这些救护人员来说，如果他们也是套过那个法律的话，就得要罚钱嘛。所以这个法律等于是说，你要从这个劳工法里面例外出来啊，这个劳工法的所谓对这个的保护的话呢，不适用于你，因为你是救济扶伤的。扶伤的这种工作啊，你要做这种工作的话呢，你就别想着因为去 on call 的话呢，你就多拿钱了怎么样？那其实这个法律是蛮公平的，因为他们也没有白做，对吧？你既然做了这个工作的话，你就得要随时要去做那个事嘛。所以这三条提案的话，一个就是说，算是方便人呐、啊，都是算是一个啊，就是说，这个夏令时对吧？取消了，就是将来就是不用再换时间了啊。这个，那另外一个呢，就是说。这个是反正两看的了，一个是说像这个牛啊、猪啊、羊啊这些东西，让他们多点空间，是不是就有多大的好处或怎么样？反正算是动物保护吧这方面的东西。
那另外一个呢，就是说是比较大家双方都比较好的，对大家来说，不管是民众啊来说，或者这些员工、老板这块来说呢，就是都好的，就有关这个救护人员、急救的这些人员的话呢，医务人员他们的话呢，是法律是可以要求他们在吃饭休息的时候来 on call 的。那么在今天我们去回顾了在圣盖博地区房地产市场过去一年里的走势，大家也是对未来啊有了一个 idea。 那么在下个礼拜的节目中，我们也看看不同的南加州地区在未来一年里房地产会是怎样的美好前景呢？那祝大家周末愉快啦，我们下周再一起共同的美梦成家。